所以体育课的时候，首先我们要准备。 排队的时候一样，成人排队的时候是一样，全部都是一样。然后就是这样，就是说，立，张开，对，当你看到他们来的时候，后面是一个，如果有讲话，我们是学口的，拍照。 你在拍人家照片。不要动我啦！我要过去。你等哦，我在录音，我在录音。老师，哎，我。